想拥有健康的身体，却总是因为时间不够而放弃锻炼吗？现在只需20分钟，你就可以进行一次全身训练，让你在繁忙的生活中也能轻松保持健康。这个全身训练涵盖了各种基本的运动，包括跑步、俯卧撑、仰卧起坐、深蹲等等。这些运动可以同时锻炼多个肌肉群，帮助你达到全身锻炼的效果。训练的时间分为三个阶段，每个阶段持续约5到7分钟。在每个阶段，你会进行3到4个不同的运动，每个运动持续30到60秒，然后休息20到30秒。这个间歇性训练的方式可以让你快速燃烧脂肪，增强耐力和力量。此外，我们还为你提供了详细的训练指导和视频，让你更轻松地掌握正确的姿势和动作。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和需要，适当调整训练强度和时间，确保最佳的效果。最后，记得在训练前进行适当的热身和拉伸，以避免受伤。选择适合自己的运动鞋和服装也是必不可少的。总之，这个全身训练只需要20分钟，但它会给你带来更健康的身体和更积极的生活态度。开始行动吧！最后，如果你喜欢这个15分钟的挑战，并希望继续收到我们的锻炼视频，请务必按赞这个视频，订阅我们的频道并点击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未来的视频更新了。我们的目标是为您提供更多高质量的短时高效锻炼视频，帮助您达到健康和健身目标。谢谢您的支持。